是李峰，不过已经断气了。少商，少商。 回光返照的，你不是在受春征战吗？就会在此处。就像阿紫说的对，喜欢谁，睁开眼睛看见的，那就是谁。我来晚了，还好你没事。 知道疼啊，嗯，一个人就敢来闯战乱之地，都已经天不怕地不怕了，现如今还怕疼？如今阿福下落不明，全家人都入了狱，如今陈家只剩我一人了，我不想办法救家人，为父母洗刷冤屈。 难道还要安心坐在家里等你来娶我不成？你都不知道，我这一路走得多么难。去监狱看家人的时候，李元胜给打了个正着，后来回家，在腌菜缸里翻大母牛的盘缠。出城的时候，守卫搜身，又拿走了一半的盘缠。风吹日晒，好不容易到了铜牛县。 只能躲在夜香桶里进城。现在想着那个味道，我还头疼。那你后来怎么又进了牢狱呢？我一想，此案的关键是李峰，但我又不知道。 怎么去守卫森严队牢狱？就只能偷了两个饼子被抓进去。你还笑？你都不知道我这一路多艰难，在牢里吃不好也睡不好。我生怕他们发现我身份之后把我给砍了，我也怕他们没有砍我，把我送回都城。 到时候我救不了阿福，也见不了你。好了好了，我这不是来了吗？程家不是只剩你一个人，还有我呢。我是你未来的狼血，自然也是程家人。你永远也不会是在孤军奋战，我会一直在你身后。你阿福。 便是我阿福，少商，我们一起查清铜牛之事的真相，救出你家人。现在说这么好听有什么用？出事的时候，你不是也不在吗？ 我错了，以后。 我再也不离开你了。对了，我在牢狱里也不是全无收获，我见到李芳了。他这个人很是古怪，说什么日后定会升官发财，等罗峰重新收复铜牛县之后，更是可以吃香的喝辣的。什么人？
我是来送这次火灾伤亡人员名册，怕打扰两位，便一直候在外面。已是打扰，你赶紧出去吧。程娘子可是因为与娄家误会，迁怒在下。若是如此，我替阿瑶向你赔罪。娄公子，此次火灾伤情怎么样了？医士们已尽力救治，但只有尹县城和三位小吏活下来。此次死者八人，包括李县城。火灾起因呢？我与两位梁丘小将军一同去查，是彭坤安插在马蓉身边眼线所为，他们不服马蓉投诚，便想同归于尽。待我们抓到人时，他们已畏罪自尽。好好安葬他们吧，待尹县城伤势好一些，让他再任县令一职。这段时日麻烦娄公子了，待娄公子回到都城，封赏，圣上自会安排。林将军谬赞了，比起将军，我做的微不足道。先告辞了。干什么？别老盯着人看。你别听他胡说八道，我不是记挂与阿瑶退亲之事。我知晓，你只是怀疑他与童牛一案有关。你怎么知道？你再这么着相，连罗奔都要看出来了。我的确是怀疑罗奔。方才还未与你说完，在狱中的时候，李峰对自己被关一点都不担心，还信誓旦旦地说，等朝廷兵马一到，马蓉必定会投降。你的意思是，李峰知道罗奔要劝降马蓉，且确定马蓉一定会投降？不止如此，当时着火之时，人人都在呼喊，我当时也被烟熏得有一些神志不清，不过就听到李峰还在叫骂，说什么过河拆桥、杀人灭口，若不是与人勾结，何来杀人灭口一说？只是不知道我阿父在何处，是不是与此事有牵连？这罗奔很是精明，过去我非常欣赏他的才华，可现在看来，我还是小觑了他的野心。要从他手里找证据，不会容易。只要是人，就一定会有破绽。一定要想办法找到证据，找到我阿福。